太傅，大夫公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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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您没事吧？公主无碍就行。对不起啊，太傅，我刚刚不小心打碎了花瓶。多少钱？你告诉我，我一定会赔的。公主说笑了。 这只不过是明朝传下来的花瓶，这些瓶瓶罐罐，宫里多的是。这这这这是古董啊，是明朝的珍品。自然，宫中怎能有赝品呢？完了完了，这把我卖了，我也赔不起呀、啊。公主说笑了，公主千金贵体，怎能自讲身价？ 和一个花瓶相提并论，臣的钱就是公主的钱，公主莫要烦恼。嗯，我,我还是收拾一下吧。哎，公主，还是臣来收拾。 臣唐突了，请公主恕罪。其实这件事情也不算什么，在现代社会，男女之间碰一下手太平常了。可是怎么到了太傅这里，就感觉怪怪的呢？ 一定是因为太傅是古人，规矩太多，所以才会弄得这么尴尬。嗯，一定是这样。可是为什么就只是碰了一下子手，我的心脏会跳得如此激烈呢？ 这个柜子像是遮住我的身高做的。